Hello，大家好。那今天呢，好久没有跟大家见面了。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我最近发现的一些好东西。第一个呢是这个是我已经切了一半的。那真正的东西是这样的，这是我在我们这里纽约的一个超市买到的。那我想大家有任何中国超市或者任何一个超市地方呢，它叫牛扒。那为什么我觉得这个东西我一定要介绍给大家呢？因为呢，我知道现在好多人都有三高是什么高？胆固醇高、血压高或者什么血糖高。那其实我个人认为，这全部都是以我个人观点所以不代表任何医学方面的这个观点。但是以我个人经历呢，就是我是很不喜欢当然，如果你已经很高，然后医生叫你一定要怎么样，你还是要听医生的嘱咐。但是我呢，只是有一点点高，或者我是那边的朋友胆固醇有一点点高的话，我现在帮我的一个姨姨呢，就是我的一个阿姨，她的胆固醇是240多。那后来我就去查很多资料，我发现说这个呢，它叫牛扒。但是以前的人呢，他就是说这个其实是发现可以是用最自然的清血和清胆固醇，所以用它来炖汤或者就是炒东西啊，什么都很好。但是我个人就是最推荐来炖汤。炖汤的话呢，其实我们用外面把这个用刀背把它外面那个皮削掉，或者就是用那个削皮的把它削掉以后切小一片，放上各种蔬菜啊，或者什么叫什么黑木耳啊。这些东西把它炖了以后呢，我那个阿姨她就吃了1年，第2年她去做的时候，她的胆固醇降到150多，所以你要认真的做。所以我一直都很相信，这个3天给我们的东西是最自然的东西，有很多东西这些东西都是没有副作用的，但是呢，它是中医来说，它是比较良性的。所以你吃的时候可能你做汤的时候，你可以放一些红枣汤啊什么的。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是养生的非常好的办法，特别是上了年龄的人，我现在都在做给我妈妈吃。那还有一个呢，如果是年轻人他有时候没有时间炖汤啊或者怎么样，我的做法呢就是把它切成小的一片，炒鸡蛋吃也是非常好吃，可以加一点洋葱。这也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做法，所以它叫牛拌。牛就是这个鸡呀、鸭啊、牛的牛，然后拌就是就是叫牛拌，你们打入这个字就会出现了。然后你们看一下，它有点像山药，所以你们要记住，这个是牛拌，它外面是棕色的，好吧？所以这是我另外一个发现养生的很好办法，然后而且它是清血管最好的。因为我妈妈她最近医生说她的血管有一个就是现在在吃清血的西药啦，因为医生说要吃。但是呢，我现在要给她做这个，就是说如果你们平时没有检查出任何状况，但是呢你们在吃比较油腻的东西啊，或者年龄比较高，然后血压会偏高的话，你们就经常煮这个，就经常炖一下这个汤喝吧。炖汤的时候你们不要用太多的肥肉，因为肥肉又会给你加脂肪，所以呢就用这个炖汤喝。这个是清血，大自然给我们最好的清血管的这个天然的一个食物哦。我都认为任何东西我们可以用自然的东西来疗是最好，因为没有任何副作用。那西药呢总是有很多的副作用，当然需要的时候医生叫你吃时候你还是要吃，但是平时的保养我们还是用我们可以用很多方式。好，以上只是我个人的观点，谢谢大家收看，拜拜。